了解一下什么叫整合管理。啊，后面会介绍，简单介绍几个病童，因为我东西有点多，但是时间没有很多。啊，我会以重点的部分来跟大家做讨论。这个是病害的部分，病害的部分，最近这段期间其实算是雨水很少，可是在前一段时间，就是在凯米过后的那一段时间，肾气好，注意肾五高高几挂。啊，我们在凯米过后，大家今就是八，现在是还在八月嘛，八月初、八月上旬的时候，我们去田里，其实还是有看到有一些病果，就是那时候有一些那个释迦的离病果，所以我在果实病害的部分会做一个简单的介绍，然后还有一个部分就是锈病的部分，还是跟大家提醒一下，好，让大家了解。再来是疫病。果实疫病其实常常听到，好，我们常听到就是果实疫病、炭疽病，等一下还有一个果腐病，这三个病害很讨厌，在释迦感染的条件下，都是高温高湿容易感染，但是而且感染之后的果实通常都是黑掉，啊，会不会有什么油啊？重点在果实疫病用的防治药剂跟炭疽病还有那个果腐病的防治药剂是完全不一样的。炭疽病跟果腐病可以通，但是跟疫病的药是不通啊，所以我在初期在判断病害判断错误的时候，很容易去影响到我们后续的病害管理。这也就讲得很简单啊，什么啊，就是那个高温高湿啊，然后那个淡褐色跟黑褐色，好，好像很简单。那其实它离病果吼，它有一个特殊的条件，疫病通常病害蔓延的速度很快。我就是我这粒我有五大的这粒雪茄，我甲放落了，我放在袋子里面三到五天之内，它会长满白色的菌丝。一个是整个黑掉，很快就黑掉，很快长白色菌丝，这个疫病的可能性最高。好，那如果说，那防治上最好当然也是预防嘛，风雨前预防，啊，然后风雨后去采取一些防治的措施。可是如果像因为目前疫病推荐的药剂大概就福赛德跟那个同列达勒啊，发病了要怎么办？建议齁，通常是当雨季前先做预防齁，那下雨过后初期啊，我如果说哎，只有列达勒一个可以用，可是我不确定它是不是疫病的时候，我可以就可以选择用亚托敏、三氟敏这个这些药剂，这具有兼防效果的药剂，先来做一次预防。啊，我释迦采下来之后放三天，它全部长白毛，我知道它是疫病，那我们就用疫病的防治药剂。那之后